喷气式发动机的燃料燃烧需要氧气，但大气层外没有足够的氧气来维持燃烧，因此飞往太空需要火箭推进，还要携带燃料和氧化剂。超声速燃烧冲压式发动机可能是解决方法之一，它可以在攀升过程中从大气里获取氧气，意味着在消耗相同质量推进剂的条件下，超燃冲压发动机能够产生4倍于火箭的推力。超燃冲压发动机也是实现高超声速飞行器的首要关键技术。高超声速飞行器飞行速度超过5马赫是继螺旋桨、涡轮喷气推进飞行器之后，航空史上的第3次革命。超燃冲压发动机是指燃料在超声速气流中进行燃烧的冲压发动机。超声速气流在进气道扩压到4马赫的较低超声速，然后燃料喷入，在超声速燃烧室中与空气混合并燃烧，燃烧后的气体经扩张型的喷管排出。在使用碳氢燃料时，超燃冲压发动机的飞行速度在8马赫以下，当使用液氢燃料时，其飞行速度可达到6至25马赫。冲压发动机的原理比涡轮喷气发动机的原理发现要早很多，无非就是空气以超音速进入发动机燃烧室，与燃料混合点燃。由于其本身的能量，空气已经不需要再压缩，所以可以完全省略涡轮和相关的复杂设计，把喷气发动机的结构最简化。一般的冲压发动机需要把气流减速增压，而气流减速增压所带来的高压强高温度会超过发动机材料承受极限。最好的解决办法就是以高超音速吸气后，经过燃烧后马上高超音速喷出。超燃冲压发动机进气前与进气后，其气流都维持在5马赫的高超音速以上。由于来流不均匀，超燃冲压发动机的燃烧室的工作非常复杂，因此燃烧室的设计和试验，特别是超声速燃烧过程的研究非常重要。由于高超声速推进系统极高的热负荷，因此需要耐高温的陶瓷基复合材料、碳复合材料，同时需要燃料在工作过程中完成许多部件的冷却任务。在采用碳氢燃料的超燃冲压发动机中，燃料还作为冷却剂。由于流过超燃冲压发动机的气流速度始终为超声速，空气流过飞行器体内通常只有几毫秒的滞留时间，要想在这样短的时间内完成压缩、增压，并与燃料在超声速流动状态迅速、均匀稳定地完成低损失、高效率的掺混、点火并燃烧是十分困难的。燃料与空气的掺混好坏，直接影响发动机的长度和热负荷。因此，应对发动机尺寸、形状、燃料种类、喷注器设计、燃烧机理等多方面的因素进行综合性理论和试验研究。经过多年的研究，设计了多种超燃冲压发动机的方案，其中双模态冲压发动机和双燃烧式冲压发动机是研究最多的2种类型。亚燃、超燃双模态冲压发动机是指发动机可以亚燃和超燃冲压2种模式工作的发动机。当发动机的飞行速度低于6马赫时，在超燃冲压发动机的进气道内产生正极波，实现亚声速燃烧。当速度大于6马赫时，实现超声速燃烧，使超燃冲压发动机的马赫数下限降到3，扩展了超燃冲压发动机的工作范围。这种超燃冲压发动机可用于高超声速的巡航导弹、无人驾驶飞机和有人驾驶飞机。亚燃、超燃双燃烧式冲压发动机的进气道分为2部分，一部分引导部分来流进入亚声速燃烧室，另一部分引导其余来流进入超声速燃烧室。亚声速燃烧室以富油方式工作，有超燃燃烧室点火源的作用，使得燃料的热量得以有效释放。这种方案技术风险小，发展费用较低，较适合巡航导弹这样的一次性使用的飞行器。超燃冲压发动机具有结构简单、重量轻、成本低、单位推力高和速度快的优点，有效载荷更大，适用于高超声速巡航导弹、高超声速航空器、跨大气层飞行器、可重复使用的空间发射器和单级入轨空天飞机的动力。但它的缺点是在静止状态下不能自行启动，需用助推方法将其推进到一定速度后才能有效工作，且其低速性能不好。因此人们提出了组合式动力的概念。组合式超燃冲压发动机主要有涡轮、超燃冲压和火箭、超燃冲压等。超燃冲压发动机技术的发展已有50多年的历史。最初的应用目标是单级入轨的飞行器、远程高速飞机和远程高超声速导弹。
美国是开展超燃冲压发动机技术研究较早的国家 ，NASA 空军和海军都有自己的发展计划。NASA 从1965年开始研究超燃冲压发动机技术，目标是有人驾驶飞行器和单级入轨飞行器的动力。80年代中期，美国政府启动了以超燃冲压发动机为动力的国家空天飞机计划 NAV。但是，随着冷战结束，财政紧缩，美国政府不得不在1994年取消这个计划，历时8年，耗资30亿美元。1996年 ，NASA 又开始实施高超声速飞行器试验计划 HyperX， 研究用于高超声速飞行器和其他可重复使用的天地往返系统的超燃冲压发动机与一体化设计技术。该计划对无人驾驶研究机 X-43进行飞行试验。发动机采用氢燃料的双模态冲压发动机，机身和发动机采用一体化设计。2004年 ，NASA 的 HyperX 计划完成，成功地进行了2次氢燃料超燃冲压发动机的飞行试验。这2次飞行都是在单一速度和高度下持续了数秒。2004年3月 ，X-43A 在第2次飞行试验中成功地达到7马赫的速度。2004年末 ，X-43A 超燃冲压发动机试验飞行器创造了马赫数 9.6 的记录。为保持高超声速技术的持续发展 ，NASA 计划从2006年开始一个后继计划，将进行基础性的技术研究，发展新的可变几何，能在更大马赫数范围工作的超燃冲压发动机，还将重点发展重量更轻、耐高温性能更好的发动机新材料。技术准备达到能发展真实飞行器的水平。美国空军在50年代末开始超燃冲压发动机的研究，目标是单级入轨的飞行器。1995年，美国空军开始实施高超声速技术计划 HyTech， 目标是验证能够在4至8马赫范围飞行，射程1400千米的高超声速导弹，用双模超燃冲压发动机的适用性、性能和结构耐久性，并采用液体碳氢燃料作为发动机的燃料，另外还要用它来冷却发动机。2003年，该计划完成了世界首台飞行重量的碳氢燃料超燃冲压发动机 GD1-1 的4.5和6.5马赫的地面试验。2004年开始 GD1-2 的全尺寸试验。2007年，一种利用 GD1-2 改型的发动机将开始6至7马赫的自由飞行试验，超燃发动机的工作时间为5至10分钟。2010年开始，从概念和原理探索阶段进入了以飞行器为应用背景的先期技术开发阶段。以此发动机为动力的高超声速巡航导弹将问世。到2025年，以此为动力的高超声速轰炸机和空天飞机将有可能投入使用。美国海军的超燃冲压发动机研究始于60年代初，目标是舰载导弹用发动机。70年代，设计使用碳氢燃料的双燃烧式冲压发动机方案。1997年，海军提出了高超声速攻击导弹计划。由约翰霍普金斯大学的应用物理实验室研制8马赫的双燃烧式冲压发动机，射程1000千米。2000年，设计和制造了一个全尺寸试验舰。2001年，美国 DARPA 和海军开始了为期4年的高超声速飞行验证计划 HyFly， 目标是发展最高巡航速度6马赫，射程1110千米，采用普通碳氢燃料的巡航导弹，用超燃冲压发动。2003年进行了3.5、4.1和6.5马赫多种速度的自由射流超燃冲压发动机的试验。试验模拟了不同的飞行条件，包括不同的飞行高度和不同的燃油喷射器结构，取得了巨大成功。之后将对实际飞行重量的发动机制造方法继续进行研究和评估。俄罗斯从60年代开始研究超燃冲压发动机，目标是马赫数5至7的民用运输机、单级入轨航天飞机和高超声速巡航导弹。20世纪80年代进行了冷高超音速技术发展计划，主要研究试验双模态超燃冲压发动机。1991至1998年，共进行了5次超燃冲压发动机的验证性飞行试验，飞行速度数最高6.5马赫，发动机使用的是氢燃料。正在进行速度为6至7倍声速的高超声速飞行器用超燃冲压发动机的技术研究，应用目标是军民用高超声速游弋飞行器，采用3台超燃冲压发动机。该项目还处在基础研究阶段，其缩比模型已进行了风洞试验。
同时还进行了导弹用马赫数5至7的超燃冲压发动机的研究，还将发展一种机体发动机一体化的高超声速试验飞行器。除此之外，中国、德国、法国、意大利、澳大利亚、加拿大、日本、印度等国也都在发展以超燃冲压发动机为动力的导弹或飞行器。